朋友们，我现在所在的地方是武汉的汉口火车站。今天的话是2024年8月31日，即使是下午1、2点钟，还有这么多人来了武汉。因为的话，这是学生即将要开学的一个日子呀。可以看到10个人里面的话，至少有个8个是学生。因为武汉的话，高校特别多，也是9省通衢，它的交通真的是十分的一个便利呀。你像武汉的话，有我们的一个华中科技大学、武汉大学、华中农业大学、武汉理工大学、华中师范大学等等大学，你可以看到这个人流量特别大呀。全国各地的学子来到武汉就是为了去求学的，也希望这些学子的话能够在武汉能够好好的度过好他们的一个大学时光呀。我们再往前面看呀，这一直有人来往进出的。武汉的话，最近这几天的话又恢复了高温，真的是十分一个炎热呀。武汉真的是特别炎热。来到武汉的朋友们，千万一定要注意防暑啊！武汉这个温度的话，真的是有点阴晴不定的，各位朋友们。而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话应该是这些学生们在这里站着，准备去搭的士、搭车，准备去前往学校了。你可以看到，应该是来自各个地方的一个学子前往大学啊，这个人流量真的是特别大。朋友们，你们有来过武汉没有？你们感觉的话，武汉是不是大学是不是特别多？我觉得武汉他们这边大学的话，应该是全国之最的。但是的话，也是因为有这么多学子的话，也是造就了我们武汉的一个影响力吧。也希望武汉的话能够越来越好，也希望这些朋友们能够在武汉能够好好的去上学吧。这个人流量特别大呀。马上明天就是9月1日开学的一个日子呀，也是祝愿各位学子们能够好好学习吧，最终能够有一个好的一个人生轨迹吧。因为大学过后就是面对社会了，现在不好好学习，以后怎么办呢？也看了这个人流量真的是特别的一个多呀。朋友们有没有看完视频在武汉上过大学啊？你们感觉你所在那个大学怎么样啊？你们可以在评论区留言一下。也希望的话，未来的武汉能够发展越来越好吧。好了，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也希望武汉越来越好吧。也希望各位朋友们能够避暑啊，这个武汉真的还是挺炎热的，又迎来了几天高温。好了，本期视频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收听观看，谢谢大家支持，再见。